带都不来，带都没。哎，这个就是那个格马兰那个。对啊。你闻闻看，你闻闻。你闻得出是什么？什么屁啊？什么产地来的？塑胶啊！塑胶。像没有啊，红的味道吗？有一点那个花香啊，花香我水果香。东西啊，是吗？真的啊。好像有水果香。你看看我。对啊。好像有水果香。你不要被他给我，你不要被他糊弄了。这个招魂术是糊弄了。他说什么你就。有花香跟水果是一个刺鼻的味道啊。怎么讲？哪里水果像什么水果？听一下。最好喝的还是甜白酒。柚子还是西瓜还是什么东西？哈密瓜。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怎么讲？好吧，换下一位。金豆里面都没有讲到有哈密瓜吗？它是所那个瓜类。所以你是看了简介，然后你开始催眠自己里面有哈密瓜的味道。就催眠自己，就会想到。你闻得到，你是脑中想到吗？你们就是威士忌派。哦，一大早起床了。这是什么粥？这里是中猪肉粥。部位，所以你要多吃点。哦。哦，然后这是皮蛋酱，抽的你卷起来。妈妈也没有随便弄，她有摆盘哎，她随便，她也有摆盘。还有认真。啊？不要，我们两个人一起做。来，我就跟你们讲重点，这个步道只有1公里，我们顺走，真的30-40分钟。出口位置在下面上，这个步道只有走单向，我没有走。我这边路好，从我这边顺着走，出口就在下面。好，1公里。好。啊，这个天气不会热。啊，有谁啊？我飞下去了没？这么厉害？好，我要下去了。好啦，会怕吗？不会。有看到青蛙吗？没有。要根本就看到吗？要脑补啊，自己脑补青蛙。啊，青蛙屎就是这一只啊。这是另一个角度的青蛙屎，然后那边去天空步道。来呀！来呀！没注意到呀？没错，这样也看不出来啊。我看这个，这个这什么？色叶龙。色叶，它的
的叶子可以当沙子。Hello， 你儿子已经冲到前面去了。到了。小朋友会累吗？会累吗？2位。你完成了哎。队长先来了，嗨，我想搭你的车，好。我也想搭你的车。好，那走吧。对，这怎么办？这边等下吃完饭可以泡汤哎。206、207谁知道？啊？知道你是几号吧？鸟儿开灯。我不是已经开了？夕阳来了，夕阳来了。冷掉，我等下帮你回煎好吗？不用，凉面回煎烧烤一下可以。OK。煎一煎，打到蛋那个放到蛋里面过过。哇，肉蛋吐司没有啊，都还没有啊。还没有肉在哪？还没有肉还，没有肉。先是尾鱼吐司。小妞，你的借我拍一下。超丰盛的。
这里有没有想过？然后那时候阿超就讲这个弯不要，不是吗？那时候都 B1 跟 C1 在投票。